1929年10月24日，美国股市开始持续下跌，并引发了华尔街股灾，席卷了全世界。大萧条对发达国家和发展中国家都带来毁灭性的打击，人均收入、税收和财政收入全面下挫，国际贸易锐减50%，美国失业率飙升到25%，有些国家甚至达到33%。全球各大主要城市都在遭受重创，特别是依赖重工业的地区，许多国家的基建都无法进行。农产品价格一急跌约60%，由于没有可替代的工种，第一产业中的采矿、伐木等部门受到最为沉重的打击。1930年，政府和商业组织都增加支出，不过受到打击的消费者就勒紧口袋，开始减少支出。与此同时，一场凶狠的干旱席卷美国中部的农业心脏地带。到了1930年中期，利率已经降至新低，但预期通货紧缩和不愿借贷情绪的持续，令消费者开支和投资依然低迷。1930年5月，汽车销量下降到1928年水平之下。到了1931年，紧缩周期开始，农业地区情况更加糟糕，商品价格一落千丈。在矿业和伐木地区，失业率居高不下，人们找不到工作，只能在家躺平。有手艺的或许还能外出打猎填下肚子，无一技之长的只能在家挨饿等死。而在大萧条前夕的股市崩盘时，法定保证金仅要求10%。换句话来说，投资人每存10美元，经纪公司就会借出9美元。当行情下跌时，经纪人要求征收保证金，但已经是不可能的事情了。债务方拖欠债务，存款人集体取款，使得挤兑现象频发，导致银行倒闭。政府担保和美联储的监管则要么无力，要么干脆没有被启用。银行倒闭导致了数亿美元的资产损失，未偿还的债务开始越来越多。这是由于价格和收入下降了20%至50%。但债务却依然保持不变。在1929年恐慌后，1930年的前10个月，美国有744家银行倒闭。到了1933年4月，倒闭和吊销营业许可的银行产生了约70亿美元的坏账，于是银行开始一家家暴雷，开始滚起了雪球。绝望的银行家们试图收回债款，但借款人无以还债，未来的盈利看起来十分渺茫。投资和工程要么减缓进度，要么干脆完全停工。在呆死坏账和暗淡的前景面前，苟延残喘的银行们在贷款上个个谨慎到家，银行堆积了准备金，结果却加剧了通货紧缩的压力，恶性循环开始了，螺旋式下降加速了，债务清算跟不上物价低落。相对于资产控股价值的下降而言，大量清算导致所欠美元的价值提升，人们试图还债，却适得其反。债务方越是想还债，他们所欠的就越多。这种自我恶化的过程将1930年的衰退演化成为1933年的大萧条。美国经济的衰退减缓其他国家的发展，各国因自身经济强弱衰退情况有所不同。贸易保护主义者抬头，疯狂寻求自保，导致其他国家以报复性关税作为回应，加剧全球贸易崩溃。到1930年底，全球经济衰退全面蔓延，并于1933年达到低谷。大萧条造成严重的社会问题，期间约有200至400万中学生辍学，许多人忍受不了痛苦而自杀，治安开始恶化。最重要的问题是失业。美国曾有1370万人失业，1929至1933年间的失业率高居25%。即使是罗斯福新政时期，也从未低于15%。在美国各城市，排队领救济食物的穷人长达几个街区。英国更曾有500至700万人失业，市民在劳务市场内需要排很长的队伍。部分经济体在30年代中期开始恢复，但大多数国家要等到二战结束后，经济才得以复苏。与很多重大历史事件一样，不同经济学派对大萧条的原因解释迥然不同。整体而言，市场派学者认为，政府的错误管制将正常的经济衰退扩大为大萧条。政府派学者认为，大萧条显示资本主义市场的缺陷，呼吁更多政府管制和干预。衰退和经济周期被认为是供需不对称所导致的正常周期性规律。正常衰退或普通商业周期究竟如何演变成为危机，则被广泛讨论，学者们莫衷一是。而对问题研究的初衷则集中在如何避免未来的经济危机。另一个相关议题是，大萧条到底是源自自由市场缺陷，还是政府监管不力？对此，目前主要有2大观点。其一是供需驱动理论及凯恩斯主义，认为大萧条源自国际贸易崩溃、消费不足、投资过度、银行和工业家的不作为以及政府监管的不力。供需驱动理论一致认为，信心的大幅度降低导致了消费和投资的急剧下降，
而市场对商品总需求的减少是经济衰退的主要原因。当恐慌和通货紧缩出现时，许多人认为回避市场是安全之举，于是选择持有货币等物价下跌。这个想法进一步恶化了需求，供需驱动理论因而提出由政府采取扩张性财政政策略以刺激需求，从而带动经济的主张。这一观点成为了50至70年代时人们普遍的看法。另一派货币主义认为，大萧条之初不过是简单的经济衰退，但货币政策制定机构，特别是美联储做出了错误决定，紧缩货币供给，恶化了经济环境，从而将衰退推向了大萧条。与解释相关的是消费借贷所致，持续性借款最终使美国个人债务日增，而所造成的消费热潮也在大萧条时结束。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弗里德曼则认为是美国政府在大萧条前对经济做了过多管制所致，尤其是对银行的管制，使其无法对货币需求做出反应，在通货紧缩下导致经济大恐慌，债务紧缩导致人们借得越多，欠得越多。但上述两大派别都没有考虑工资计购买力的重要影响。当整个底层收入下降，失业率高企的时候，意味着百姓不得不降低自己的消费意愿，于是整个市场需求降至冰点，大萧条无可避免。究其根本原因，仍然在于不合理的分配制度。有趣的是，大萧条最终以2战的爆发而终结。许多经济学家认为，各国的战争支出加速乃至导致了经济从大萧条中复苏。而另外一些人则认为战争没有对恢复起到很大的促进作用，但战争的确降低了失业的发生，导致2战爆发的重整军备政策，在1937至1939年间帮助并刺激了欧洲经济。到1937年，英国的失业人口已经下降至150万。1939年战争爆发后的军队兵力动员很好地解决了失业问题，而美国在1941年加入2战后，终于得以从大萧条的残余影响中解脱，美国失业率也下降到10%以下。美国庞大的战争开支增加了1倍的经济增长率，对大萧条而言，也许是在表面上对经济的废墟的掩盖，也许是在实质上彻底画上了句号。回顾当下，貌似我们终究还是逃不过历史的周期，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而求索。我是沉迷游戏的万分大神，咱们下期再见。